先生、私に一つお願い事があります。皇軍に告示を出させてください。瑞雲家の百姓を安全に帰らせてください。私は瑞雲家生まれで、もし瑞雲家に誰もいなかったら私が存在する意味がありません。もちろん。それは任せてください。ああ。はい。拿碗水喝。日本人说了，中日亲善。中日亲善，嘿，亲善个屁！要不是八路军劫水井的毒，咱早就没命了。李东清回来你不知道？他敢回来，日本人能放过他？李东清率着保安团投降了。嘿他妈的狗汉奸！哎，李东清投降日本人，那狗阿山岂不是要遭殃了？是啊，狗阿山大奶奶死后，本来就气将近喽。哎呀，不说，来，喝茶。我就问你一件事，说，奶奶在哪儿？我不知道。你为什么不送奶奶回狗娃山？你以为我不知道你赶着大车把奶奶带走了吗？你要去哪儿？到底要干什么？开！我追了你们100多里地。我追到那个村子的时候，我看见鬼子了。后来那儿的人告诉我，你拉着大车，带着一个女人，那个女人是不是奶奶？你为什么不把奶奶送回狗娃山？奶奶当时伤那么重，送回狗娃山有用吗？等死吗？当时只有八路军医疗小队能给她做手术。可是为什么会遇见鬼子？现在是在打仗，谁知道什么时候能碰上鬼子？现在外面世道那么乱。你带着奶奶到处乱跑，不把她送回狗娃山，你到底要干什么？现在奶奶死了，你高兴了吗？不，我跟你一样难过。现在你知道了，本来这个事儿我不想跟你说的，就是怕你太难过了。怕你受不了，狗娃，当时正在给奶奶做手术，鬼子突然来了，谁都没料到。现在这样，我也没办法，也许这就是奶奶的命吧。奶奶死了，对吗？
掌柜葬在一起。对不起，我做不到。我让他们把坑挖得大了一点，就是为了有一天，等我死了，我可以和你葬在一起。我们两个人，你睡一边，我躺一边，永远都在一起，再也不分开。君たちは大二分帝国のエリートです。今度みんな集まり集中したのは敵の心臓命中の刀になるように訓練する。今日から俺は特産대の隊長になる。紹介します。こちらは栗沢川です。こちらは幸沢武蔵です。特産で一番重要なノルの最新探決協力命令を絶対に復讐する。みんな応援るか？はい。哎，我来，我来。奶奶，住这还习惯吗？哎呀，人都不错。那当然了，这是人民的队伍，跟国民党可不一样。二掌柜的，啊，我呢，还是想回狗娃山，我担心狗娃。你是不是已经回过紫云县了？对，我回去了一趟，有任务。那狗娃怎么样了？他能有啥事儿啊？上一仗他损失惨重，我估摸着他一时半会儿缓不过来。我最了解他，吃了这么大的亏，他肯定琢磨着怎么反击。我担心他硬拼会吃亏的，我要在他身边就好了。哎呀，你都伤成这样了，咋打仗啊？哎，你说狗啊，他能不能参加八路军啊？奶奶啊，这事你我说了都不算。那谁说了算？张敢为，还是王政委？哎，奶奶啊，你就别操这些心了，好好养伤。对了，李冬青这小子也有消息了。小吃人贼？哎，他能有什么好消息啊？当汉奸了。哼，像他，很像，他就是那样人。什么呀？我我要当这个。当多少
少100个大洋我不当。顶多值5个大洋。懂不懂行啊？你小心别把它摔坏了，一辈子都赔不起。那您还是赶快找一识货的地方。就你这眼光，还看当铺呢？趁早关门吧。您稍等。我再看看。小心点啊！您等等。您这镯子应该是1副，如果凑齐了1对儿，咱们价钱好商量。什么价钱？就1只50，如果凑齐了150。哎呀，算了算了，我也就是等钱用，50就50吧。等我把另外1只找到，你再给我备齐。好。这是当票，您摁个手印。这是50块大洋，您收好。好，起来。好，您慢走。伙计，有车吗？狗儿山去吗？狗娃山，那可是土匪窝啊，我可不敢去。我就是土匪奶奶。土匪奶奶，那我也去不了。行，你把我拉到山脚下，不上山，我给你2块大洋。行，好吧。来，您请坐。坐好了，走了。少爷，这是我今天刚刚收到的，您看。这不就是普通的镯子吗？我说大少爷，这可不是普通的手镯，这只手镯不但来自明宫造办处，而且你看上面，这色泽，这包浆，那绝对是从地底下挖出来的。少爷，你有没有听说过闯王宝藏的传闻？当然听说过呀，不过这个传闻是假的吧？哎呀，空穴来风也是有原因的。闯王当年被清兵赶出京城，带着明朝皇宫的大批珍宝，就跑到我们这儿了，也就是现在的狗娃山。那难道说传闻是真的？真的假的我不知道，反正是当这个手镯的那个女人啊，当完了就回狗娃山了。我看10有8九是真的。这件事情你知我知，不要让第三个人知道。是，少爷，您放心，我走了。
停下来干嘛呀？快走啊！前面可就是土匪窝了，我可不敢去了。这上面还远着呢，你让我自己过去是吗？夫人，你就饶了我吧。我刚才告诉你我是土匪奶奶，你不信是吧？不信你跟我上去看看呀！我可不能为了这点钱把命搭上啊！您还是自己上去吧。是啊，不是两个吗？你破年坏了。12两。二娘回来了。该长官，我回来了，我回来了，这。二娘，你咋回来了？韩掌柜，是大姚。哎呦我的妈呀！啊，累死我了！怎么样？鬼子来了，没活干了，大家快没饭吃了。我二娘回来就是来救狗玩山的，我不救谁救？就你这点钱，你救狗啊噻？你是不是在外头要饭吃到坏的，把脑壳吃坏了呀？这点银元呀，只是牛身上的一根毛，有我二娘在，这点大洋算什么呀？哎呦，你啥子时候又变成摇钱树的？你们还别不信，等我什么时候找到宝藏的时候，你们可别后悔。二娘，现在山上确实是有点紧，这大洋都花光了。这鬼子进了城之后啊，我们就没法再下山干活了。你有什么办法？能不能告诉我们？这可是个大秘密，不能随便告诉别人的。耶，你还真的是敢定的甩牛鞭，吹牛哦！晚上到我屋里来，我只告诉你一个人。哎，高掌柜，你晚上不要掉进他钱眼里了。韩掌柜啊，晚上他要去你屋，说的肯定不是钱的事儿啊。那晚上这说什么呢？闭嘴！二娘，你给我听好了，你别以为奶奶走了，你拿着这点银元，你就能把咱们大家的心都给买了。哎，我说你这个人啊，狗咬吕洞宾。不是好意思。
大伟，这个办？啥咋办？回来的牛死不牛啊？这都是狗娃山的人，你别让他在外边瞎嘚瑟了呗，留着。掌柜的，我跟您说，这二娘的话不能全信，可也不能不信。怎么说？这闯王的宝藏虽然是个传说，可也有据可查。哎，那什么意思啊？怎么查呀？那咱信是不信的？行，恢复的不错，不过这段时间还是要注意，尽量卧床休息。那我可闲不住。走，来，走。这都第几回了？你看你弄的。你看看你脏的，快去洗洗。谁呀？他是？这孩子，他娘死得早，他接东征的时候也牺牲了，就跟着我们吃百家饭，你难为这孩子了。不用，我自己来。他叫什么呀？小名叫果胜。狗啊？不，叫果胜。哦。鬼子成立了特战队，据了解呢，这支队伍都从各军抽调来的精英。但是成立这支部队的目的是什么，现在还不清楚。特战队，你能不能打听更具体一点？哎呀，比较难。这支特战队呢，平时主要就是训练，很少出来。哎，政委，李东青这小子竟然进了特战队。他是当翻译还是干什么？我看不止翻译这么简单。我侧面打听了一下，这小子是留日回来的，现在这支特战队的队长还是他在日本读书时的老师。啊，对于这支部队，你还要盯紧一点啊。啊，对了，宝琛啊，组织上决定在紫云县成立一个交通站，大家一致认为你是最合适的人选。你在紫云县呢居住多年，人都熟，没有人会怀疑你啊。政委啊，我真是太高兴了。我一直想为组织再做一些具体的工作。好，放心吧。哎，那谁配合我工作呀？啊，人选你自己挑。大奶奶，等她伤养好了，你让她配合我工作。你怎么会选她？那不选她还选谁啊？她最合适了，她本身就是紫云县人，身手好，枪法又准。依我说，她能发挥更大的作用，那就是帮助我们教育改造狗娃山土匪队伍。你只想到了局部的这一点。政委，我明白你的意思了。眼前最重要的，还是先让他加入咱们的队伍。况且韩主任他们对大奶奶印象是非常好。那好，咱们都要做他的工作。再说了，你得等人家把伤养好了再说。哎，是。张伟啊，我下午上了趟县城，从一个老秀才手里买了这本《紫云县志》，您瞅瞅。这知乎者也的，让我看这干啥？这上面记载着咱们狗娃山
从汉朝时候就驻扎着攻打匈奴的军队，而且还记着李闯王从北平离开之后，带了一支队伍在咱们狗娃山住过。你的意思是，咱这屁股底下全是宝贝，那么多年了没人挖？不是没人挖，是一般人挖不到。您想，这李闯王如果在咱们狗娃山埋财宝的话，他肯定就会杀人灭口，所以一般道子里挖不到。那咱就能挖着？这我哪敢说？那不就结了吗？那惦记它有啥用啊？我琢磨，这二娘说的话也不能不信。我跟山上的伙计们打听了，大掌柜的黑骡子经常在后山神神秘秘的，不知道干什么。没准二娘真的知道什么秘密。那也不对呀。这大掌柜确实是跟二娘睡，可是他心里头最在乎的是奶奶。如果他有什么事儿，他肯定会先跟奶奶说啊。现在奶奶不是不在了吗？掌柜的，我魏森不贪财，您就是把金山银山摆在我面前，我也不会动心。可眼下咱们跟日本人卯上了，这苦日子可就开始了。如果找到财宝的话，给伙计们分一分，这日子就好过得多了。再说了，打日本兵马未动，粮草先行，这批宝藏可是大有用处。行，我去套套二娘。你那些大洋哪儿来的？我把手镯当了。一个镯子值50大洋，你骗谁呢？那要是一副还不止这些呢，150呢。150大洋，也就够山上用个把月。那要是成千上万副呢？开什么玩笑？那我告诉你，这是真的，而且就在山上。你知道山上的宝贝藏在哪儿？狗娃，我想死你了。你正经点。哎呦，我明天告诉你啊。你们现在说。那我告诉你，帮你重振狗娃山，你得让我做山长的奶奶。我再跟你说一遍啊，狗娃山只有一个奶奶，但不是你。哎呦，奶奶已经死了。你给我闭嘴！就算她死了，她也是狗娃山的奶奶。哎，你个死狗崽子！
别管什么时候，狗娃什么时候心烦想喝酒，二娘都陪着。这第一杯酒啊，我们先敬奶奶。虽然奶奶几次三番的想赶我走，可是我这心里明白，奶奶这个人啊，心眼好，大气，爽快，她是个好人呐。可是奶奶已经走了，这狗娃山上这么多的伙计，以后全指望你了，是吧？这狗娃山上不能缺奶奶，对吧？要不让我来做山上的。山上是不能缺奶奶，但是你想当奶奶，不行。宝贝的事儿，你根本就不知道，对吧？我当然知道了，就看你要不要我。狗娃，要不我带上宝贝，咱们跑到一个没人认识我们的地方，去过好日子去。等我有了钱，发了财，我就分给兄弟们。这刀头上舔血的日子，也该换换了。说得太对了。等咱们找到宝藏，把钱分了，然后你带我到上海、天津、重庆。你说的宝藏是什么宝藏？那可是闯王宝藏，是当初黑骡子找到的，而且他只告诉了我一个人。你说的是闯王的宝藏，就是那个那么多年都没有人挖出来的那个。黑骡子都把手镯给我挖出来了，还能是假的？而且，黑骡子都把藏宝藏的地方告诉我了。现在黑骡子已经死了，所以现在天下只有我一个人知道藏宝的地方。你都不知道，那个藏宝的地方太隐蔽了。如果不知道内情的人，你就算是把狗娃山挖个底儿掉，你都找不着那头的道的。我问你啊，大掌柜是对你好呢，还是对奶奶好？当然是对我好了。对你好，那是因为他得不到奶奶。这活里人都知道，他心里头只喜欢奶奶。就算他找到了宝藏，那也是告诉奶奶，怎么可能告诉你呢？就算你说对了，那个死黑骡子呀，他就是个守财奴，他只知道拿那些玩意儿哄我开心，根本就没告诉我藏宝的地方。不过亏了我多了个心眼儿，我悄悄地跟了他几次，我就知道藏宝的地道了。胆真大！哎呀，就算是
他以前告诉过奶奶，可是奶奶已经死了，所以天下只有我一个人知道，没有第二个人知道我都藏在哪儿。啊，那你告诉我，我就是第二个人了。二娘当然会告诉你，可是狗娃子，二娘是个柔弱的女子，跟奶奶不一样，没奶奶那么大的本事，所以二娘需要你，二娘需要你这样的男人。先生、この腕輪を見てください。色から見れば必ず理事生が明王朝の高級から取った宝物があります。そして伝説によれば今この宝は犬の小屋にもあります。东吉、この秘蔵の宝は価値がいくら？価値は測るものではありません。もし我が皇軍がこの宝を取れば、我が大日本帝国数多く軍師が増やすことができます。よかった。帝国の生産は大量の資金が必要だ。もしこの多くの宝物が手に入ったら、帝国の生産は大事な資地になるぞ。先生、いち早く行動してください。東吉、俺は探査専門家1名発見する軍部に願い出したから、君は帝国を心尽くすことは俺はとっても嬉しいんだ。先生、これが我が生徒本望であります。二娘，二娘，啊，你在做啥子？这么大的喜在，你看不见呀？哎呦，你未必和家长过这个了。哎，干什么呢这是？啊？干什么呢你这是？你这干啥？这干什么呀？这是干啥？你把我睡了，你不着急拜堂，我贴个喜字怎么了？你最后嘶哑的呼吸，像枪声穿透我的心，我们才走到这里，却有人先闭上了眼睛。这一场残酷的洗礼，血比眼泪先流干净。你倒下的瞬间，我终于明白，胸膛比子弹更有力。你听不见
遥远烈火不再远，你看不见世界为你而停，你听不见我最深的叹息，只有信仰在莫尽的路让我继续，那希望就在眼前，我无声的怀念你。